大家好，我是许建明。我今天为大家介绍，就是今天呢，我成功的把那另外额外的风扇给订回来了。哦，好死！我不了解为什么会好像这样。关电视。哎呀。好了，好多了。你看，它这2颗风扇。然后呢，我今天的施工。我在施工的时候不小心出了一个意外，意外呢总是来太突然，一瞬间我的手就刮破一层皮，痛死。不过呢，这是我现在预设，就是冷面和热面的那个预设图，预设那个配置，上面呢是冷面，下面是热面，中间呢黄色这片是制冷片所放置的位置。因为为了让制冷片的线能够顺利出来，所以呢，我在这边呢已经那个布线了，比较好处理。然后呢，至于这个问题呢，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冷面的方式，我不知道怎么办法固定，很难固定啊。我想了很多方法，可是都失败。我想的方法就是第一个是用束带绑，可是束带不够长，不够长没办法用。然后现在我真的还在想其他的方法，不过呢，我已经做出预设雏形了。接下来呢，我总共因为我这边还有2颗呢，我装配在原本那个失败的那颗制冷片上面，作为也是把它改装成像这样子。因为呢，这样测试之后呢，这个的制冷效率算不错了，因为上面它还结霜，还算是不错的效果。所以呢，我打算也都会把这2颗也改装上去来使用，进一步达到强化制冷效果。不过呢，问题还是存在。那问题就是什么呢？我也不知道很麻烦啊，就是现在安装起来的时候呢，不要再用这个要用这支手好痛用这支填缝剂前面我过那个封起来固定，所以等下拔开就可以直接使用。有点讨厌这是我刚刚讲到这块黄色板的时候，从这块里面割下来的，割得好辛苦。不过呢，预设目前来讲的话，到时候整个板子装上去之前的时候呢，接上主电源之前的时候，我可能还会先接上8051的系统就是为了制造出恒温因为8051刚好我有打算就在8051的板子上面加上那个控温度 IC 就是 DB1821的 IC， 然后进而去制作出。我记得我有类似的东西我找一下，就是那个板子，该怎么讲我想想就是这块板子这边有一颗 IC 看到吗？有看到吗？这颗 DB1821的 IC， 这颗，然后接上开关之后呢，会接到它把传到这个那个51我现在还有打算的就是把这颗51的资料丢到这颗 LCNR 显示，然后呢再把一个 port 传输到这里的按钮开关。不过这边只是做测试用的，未来可能我还可能会自己再想办法再去找到一个，就是做一颗那个也是这边里面全部自己买一买之后搭配一下。不过呢 ，ICU 可能也是用这样子把这块拔起来，然后呢换一颗，就是我原本都是要用在那上面，因为只要这块板子太大块了，温控的话呢又很不方便
整块板子要放到机子里面去，有点不是那么容易。所以呢，未来我还是会在自己再做一块板子，有可能是找人帮我洗一下板子吧。毕竟我最近也有在忙一些也有一些援助的人啊，可以提供一点技术上的资源。目前大概是这样。原本我是打算是想用这个时候控温寸，把这个用这个啊那个串列传输啊，把它传到那个电脑里面储存。可是后来玩到技术上有点瓶颈，我就放弃这项计划。所以呢，大概我今天大概这介绍就到这样了。这个介绍就这样。如果剩下明天呐，大概明天呐，我就会，如果可以的话啦，我会把那个下一集也拍一拍，然后呢，可能礼拜五吧，礼拜六才会传上去。就是我到时候可能把它组装到那个冰箱上面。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大家讲到这样。我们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呢，可以在左下方有个留言，或者是，然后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你可以按订阅。如果想要追我的影片的话，如果想要关心我动态的话呢，请可以那个定时观看。我们下集再会，拜拜。有在拍了吗？应该好像有样子，按了那么多次，应该有了。搞得满身大汗。我现在要知道瓶颈，完蛋了。这是怎么回事？谁能告诉我，他头为什么？我明明都把它封住了，他为什么头还会被堵塞住？只能使用坚决手段。Reloading， 现在正在进行 reload。可恶，没有把它拉到底。手段不是很好用，按到了。Reloading， 哇塞，这个胶泥的灯真是太神奇了，这竟然固态成这样。这胶好微啊！现在它头是堵住了的样子。现在呢，先暂停。我又回来了。好，接下来我们继续吧。我试了好久，找不到什么东西，我只有拿剪刀前面把头框戳了一个大洞。现在开始戳给你看。我用力戳。看到没？戳。他奋力抵抗，他似乎不想脱出。一层勾格的，不错，刚刚好呢，袂歹，刚好正想要这样子。真的太神奇了，意外找到好东西，意外找到一个新的用法。失败，不是很好用，意外的没有那么好用。以前都想着好像很好用，看人家涂都感觉简单，实际上做起来感觉好像特别的困难有点小困难。大丈夫、問題ない。大丈夫だよ。好了，胶用完了，插回去。插不回去。好吧，算了，既然不能用就算了，好吧，动工完成，我们下期再见，拜拜。
由于我刚刚呢，由于我的疏忽，我拍摄角度不正确，所以呢，我做了一点修正。不过呢，我还是会让大家看到完成图。然后这边全部是一堆恶心的胶，看到了吗？恶心的胶，而且全是填缝剂啊！我已经用过好几次啊，不过用了好几次，都失败，就放弃give up。好吧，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了。不过呢，预计呢很快就会完成硬体。完成硬体之后呢，我剩下的影片就会拍成网络的程式制作。程式制作的方式呢，也没有什么，都是解说程式而已，主要就只是这样。因为我主要就是我这个人呢，不太会开发程式，不过呢，我会研究别人的程式，然后做一点改造，差不多就这样了。好了，真是太对不起大家了，因为我实在不擅长使用这台相机，而且这台相机画质也不是很好。如果常在看我影片的人都知道，有时候呢要看些什么东西，甚至还模糊不清，真是太令人难过了。好吧，就这样了，下次再会，拜拜。